今天我请来了两个小团子，大家快来看看他们长什么样子吧。先把老师的色粉借过来，悄悄滑下来一些，揉出两个小团子，加上表情和动作。哇塞，小红对小蓝说了什么？小蓝那么开心，都跳起来了。你们快猜猜他说了什么吧。对了，他们身上太光了，给他们加点炸毛的装饰吧，这样霸气一点。怎么样，这样的色粉小创意你喜欢不？喜欢可以多多留意人家哈，爱你哟。